迎再回到1230请报现场。今年的大专的医科呢，学生呢多了一个选择，就是他除了11个医学院以外，还有一个选择是马偕医学院。马偕是一个全新的一个医学校，那么这个医学院在三芝，19公顷的。那么刚刚已经听到校长跟我们的学务长提到啊，这五星级的宿舍，而且有这个4年哈全包的这个学费啊、宿费啊，还有零用金啊，特别对所有哈你有能力啊这个录取到国立大学哈的都可以，如果你进到马偕医学院。那我稍微为各位来介绍一下今年的联考成绩单，技术是7月17号，那么8月8号就是放榜的时候，那么放榜以后。那么如果您填写的是这个马偕医学院的话，我们的学务长为各位安排了一系列的活动哈，我们就要请他来介绍一下这个马偕医学院到底有些什么高明的地方。好，这我很高兴做这方面，因为这个魏老师发布他做校长以后，他就来商榷我做这个学务长。那我已经退休了，本来是要专心做基金会的事，可是后来因为他我就愿意来，因为我觉得会成功啊，所以我们这个规划是非常完整的。那个，因为我带学生带蛮有经验，所以我想说，在成绩单收到的时候，其实上我们就有动作，我们就已经开始会知道每个学校大概哪些人可能有这个，我们就会有机会想要接触他们，送信给他们。然后在7月17号放榜以后到7月底，我们都欢迎他们带着家庭、父母亲，来参观我们的这个马偕三芝校区，我们会有专人在那边陪伴。对，有没有专车啊？这个三芝要怎么去啊？对，有些你可以开车来，你只要跟我们联络，我们就特别接送也没问题了。对，我们有车。去来看，我们特别介绍，让你多个选择，为什么会填我们啊？然后放榜以后，这些学生我们马上就会有问卷啊，告诉我们他们的特长啊。那我为他们安排了非常多的事情，像上次我们讲过，就是老师们都有一个仆人营，就是说在接到我们学生，老师当仆人就对了。对对对，我们的这个长老教会就稍具我们老师说我们要准备好心，怎么样来带这个，所以我们都有一个老师的营会。然后我在八月这个17号的时候啊，我们就有一个叫做家长营，也就是说考上的人啊，你可能不必要出国度假，你跟我们 sign up 就可以参加这个。那我们是希望家长和孩子一起来。啊，家长那个第一天的时候跟我们在一起，完全了解我们学校做的事情。一整天，对。那第二天的时候，学生还是等于有点类似家长说明会这样。对，第二天的时候，学生还是留下来，然后我们晚上还安排他们去这个溯溪夜观，因为三芝那边我已经看过非常好的地方。溯溪啊？对啊。哇！看看这个溯溪夜观啊，然后我们从18号到31号，根本还没开学，我们就针对这个所有的学生。我们设计很多营会，这是当然第一届啊，是最特别的，因为我们没有学长嘛，没有学长制，可能不知道是带什么，所以我们在这一段中间，不是所有学生都参加，可是你愿意参加，几乎都是免费可以参加。那我讲一讲这个营会啊，你就会觉得内容。你看，第一个我们有这个台东原乡服务队啊。这是去达鲁马克部落7天的啊，去山地的部落。这个我们已经募到款，就完全免费的。对，7天然后生活在一起，我们有20个名额，男女各半啊，那他们就可以来了就彼此认识，在这个中间就会去部落做服务就对。对。然后我们有英语成长营，你看我规划是这个最有经验的彭孟慧教师，空中英语教师，对，他都会来教我们说为什么英文很重要，大学要把英文学好啊，这个很重要。3天2夜就在学校，对，我们还有这个传播体验营，我上次已经打电话给你讲，是不是有几个人呢可以学一个传播，包括新远光、嘉音啊、圆明台，我们都要安排他们，因为有很多人呢在这方面强的话，将来对于学校的去传播方面就很重要。那我们还有一个叫音乐营，为什么我发现学医科人他们音乐都很好，就像魏教授他的孩子的功课很好以外，他是绝对音感在阳明就是这个合唱团的，所以我们要有两个团会成立，一个叫做圣乐团，可能叫房角石 Cornerstone， 还有一个叫做 BB Band。BB Band 是什么意思？就 Burning Bush， 就是燃烧的，这是个 Rock Band 啊。Rock Band 对，也叫做Beach Boy， 因为我们那边 beach 很多。那我们将来希望办一个叫做马偕白沙湾的音乐节 ，OK。去唱歌募款，这样非常重要。那我们还有一个文艺创作营，因为我们这个绘画的文学摄影都很重要啊，所以我们希望有些人有这些就来参加这个啊。摄影很多以后，我们将来可能出一个年历，
就是他们照片的紧急可以送给所有家长。张老师的意思就是希望你的学生各种才华都有就对了。对对，下面还有你看还有因为那边也有临海有机农场营，因为有些人发现这个世代啊吃有机东西很重要，因为都被污染，那怎么样去做有机，有机营以后我们的学生的那个厨余怎么样把它变成肥料啊，这个我也安排。还有一个叫做双联安养院的服务营，因为很多老人刚好就在我们旁边，他们已经给我们一些名额去怎么样去陪伴这些老人啊。还有一个是生态解说营，因为我们这个孩子们将来学会三只很多的东西以后啊，他们就将来都解说员，对对，环保的重要，对。我们还有一个马术 A B C 营，他骑马，因为那个附近可以骑马，还有很多人有养马，像谭锦姊妹，那他们就可以学骑马。还有另外一个就是球类营，就是说有人要打球，我们很希望将来我们马上有一个这个排球队啊，篮球队，所以这么多营会啊，你可以勾选两三个啊，都来参加。那你可以想象他在学拳之前的时候，就有一些人啊，已经对学校非常的熟悉。虽然我们没有学长，等到新生训练的时候，他们已经出来志愿服务，那个是非常非常有趣。那以后呢，规划是更多的啊。校长已经责成我们做了，这第一个就是我们每一个寒暑假都会有营队啊，二三年级的时候啊，可能就在周围要服务的。四五六七年级以后，我们将来一定是游学营，就是说我们这些人啊，跟很多国外的医学院啊什么都有，所以我们大孩子参加我们的，将来我们一定规划他在寒暑假去别的研究单位、别的国家去学习，那个是非常好的呀。所以看起来啊，就是说如果有机会读书或选科系的话，能够去选那个学校第一届学生实在是很棒哈。为什么呢？你选做了第一届以后，你就永远都是学长哈，那么就是第一届，然后从此以后你就可以把你的经验分享给学弟学妹们。因为如果有机会，今年看起来天之骄子的机会非常少哈，就是医科有40个，对，那么护理的有40个哈。所以这80个学生可以说是天之骄子，因为刚刚我听张老师所讲的哈，不管是你要去做原住民的服务也好，不管做老人的服务也好，你喜欢骑马也好，喜欢音乐也好，喜欢文艺也好，喜欢传播也好，喜欢这个球类的也好哈，大概都有机会参加各种的营会。那么所以我看起来你们相当程度的期待这80个学生哈，进到第一届的马偕医学院，可以拥有多方面的才华跟能力哈，成为一个很棒的学长姐哈，将来就可以来带领啊以后的每一届的学生。所以我们今天啊真的是很难得有这个机会跟马偕医学院的创校的校长哈，跟学务长来到我们的节目中跟我们一起来探讨。我想时间很有限，最后的时间哈，我想两位是不是都可以有30秒的时间跟我们的未来可能进到马偕医学院的学生哈，甚至将来更长远的将来可以有机会得到你们所训练的学生所提供的服务哈的，有讲几句话。来，我们先请校长来分享。我们马偕医学院、是一个非常有理想、有这个办学理念的一个医学院。我们希望用我们的生命来感化我们每一位年轻人，将来都能够在我们台湾的医疗的体系能够奉献他们的专业。那我们也很希望他们自己个人能够走过这一段的学习的历程，都会成长更多的学习，让他们的潜能得到最大的发挥。那我们认为呢，在这一个老师都已经准备好的时候，你们能够进到这个医学院来，这是你的福气。也希望有我们的朋友放心的把他们的孩子都能够交给我们，因为我们都已经准备好了，你的孩子来，我们一定以我们的生命，以我们这27、28年的医学教育，来把我们最后的一段最美好的时间来奉献给你们的孩子，所以欢迎你们来加入我们。好，马偕医学院准备好了。那张老师呢？投资在下一代教育是最神圣，而且是最有回收的。我希望把我们的生命投资在下一代。那我们做一个典范以后，像我们的孩子在马偕医学院的，将来也知道施比受更有福。在这么一个好的环境下，有众多人培育他们的时候，他们也会成为别人的帮助和祝福，这是最重要的。好，非常谢谢哈，在这个1800年的时候呢，我们的马偕博士啊来到台湾哈，秉持着宁愿烧尽哈不愿意生锈的一个精神来到台湾，奉献他医学的专业，也成立了哈台湾第一个哈西医的医院来到台湾。
那么这么多年来，不管在台湾，在中南部啊偏远的山区啊，我们都能够看见马偕博士的脚步。未来马偕医学院能够不武这样的一个精神哈、啊，来创办，我们大家都寄予厚望哈、啊。当然，第一届一定有很多很多不成熟，还要在学习或者是成长的地方。不过，我相信有这样的校长，有这样的学务长以及各样的师资哈、啊，我们这样的期许马偕医学院的成长跟成功。我们也相信有很多的家长们经过这样的选择跟了解以后，可以来讨论啊，不管要进台大进阳明大学或者是进其他的学校，不过有一个很好的学校在等候着你，就是马偕医学院。我们非常谢谢两位来到我们的1230醒报现场，谢谢您的这个来参与，我们也谢谢所有的观众朋友的收看，我们再会。